眼前这只河马突然朝男人张开血盆大口，难不成他是要一口吞下这个男人吗？奇怪的是，男人不仅没有害怕的逃跑，反而笑容满面的蹲坐在地上，这究竟是神马情况？这只河马的嘴巴简直是天塌地陷般的巨大，要是河马愿意，他随时都能一口吞下眼前的男人，毫不费力。但是出乎意料的是，这只河马却突然变得温顺可爱起来。原来这名男人是一位动物管理员，今天他的主要工作内容就是帮眼前这头河马清洁牙齿。他仔细检查着河马的口腔，承受着扑面而来的刺鼻味道。河马似乎理解了男人的意图，为了给洗牙师傅留出足够的操作空间，他极力将嘴巴张到了最大。随后男人拿起了废弃的马桶刷，开始清洁河马稀疏不多的几颗牙齿。这项工作看似很容易，实际上却是困难重重。首先要克服河马嘴里刺鼻的口臭，其次还必须具备足够的耐心。显然这位老哥已经是习惯了，都不用戴防护面具就开始工作了。他仔仔细细地清洁河马的每颗牙齿，不放过任何一个犄角旮旯。因为在那些容易被忽略的地方，最有可能隐藏细菌，它们会分解口腔中的糖分，产生酸性代谢物，严重腐蚀牙齿表面，导致龋齿的形成。这些细菌一直存在于口腔中，通常不会大量繁衍，只有当口腔不卫生时，它们才会大量滋生，从而产生龋齿。男人深知这一点，所以他一丝不苟地清洁每颗牙齿，致力于保护河马的口腔健康。也许是河马感到疲倦了，他开始慢慢闭上嘴巴。男人赶紧轻轻摸了摸河马的鼻子，河马立刻再次将嘴巴张开到了最大限度。看着如此听话的河马，小编很难想象普通的河马脾气是多么暴躁，哪里允许人类的随意触碰？要知道，河马可是人类的头号杀手。很快，河马的洗牙工作顺利结束了，河马表现得十分配合。为了表扬他，男人特地拿出精心准备的蔬菜和瓜果，整齐地摆放在河马的血盆大口。河马也是毫不客气地接受了这份奖励，一脸满足地品尝着。